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币圈掘金之路频道啊。那么我们这个频道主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关于币圈的各类消息内容啊，以及各类的项目。那么今天的话，我给大家分享的是关于这个一级市场打新币的么一个 APP 啊。那么这个 APP 呢叫做什么呢？叫做 AVEI 啊。那么为什么会介绍这个APP 呢？因为啊，就是说有很多小伙伴们问到我们啊，就是说如何去就是在一级市场去买币呢？大家所熟知的什么 PancakeSwap 啊、Uniswap，对吧？这些个平台呢，使用起来非常的繁琐，很麻烦啊，而且有的时候要通过电脑去做啊，去交易啊什么的啊，然后太过繁琐。有没有手机端的这种 APP 呢？啊，就是让大家能够就是快速的去找到各个链上的这种新币，然后从而去进行一个交易呢？啊，那么今天的话所介绍这个 APP 呢，叫做 AVEIAR 啊。那这个有什么好处呢？啊，大家可以通过这个手机屏幕看得到啊，那这个就是 AVEAY 啊。那么大家看到啊，那这里面它有各种链上的币，那它是一个聚合平台，跟我们所熟知的 Uniswap、PancakeSwap 又不一样。那它们只是某一个链上的这种交互啊，那这个呢是一个聚合平台，它可以聚合的是阿比说链啊、以太坊链啊、BSC 链啊，甚至于还有一些新的一些链，大家可以通过这个小的图标看到啊，这都是每个链的标记，对吧？啊，所以非常的方便啊，非常的方便，所以我们是极力推荐大家，如果说是想那个去做这个打新的啊，就是说去一级市场去买币的话，那我认为啊，就是相对来说方便呢，APP 呢也是快捷的 APP，就是这个 AVEAI 啊，那这个 APP 呢是非常不错的啊。那我们随便去点一个币，比如说这个佩佩啊，佩佩的话 BSC 链上的，它和以太坊链上都有啊。这个佩佩，你看这个里面也可以看到数据行情啊，数据行情也可以看到 K 线啊，这些都有啊。包括右上角呢，你看24小时的一个成交额、流通市值、池子大小、持有人啊、人数都有啊，所以非常好啊这个 APP。那大家可以看到这里面还有一些相关的数据啊，比如说池子啊里面有什么样的一个数据，然后呢交易的话可以看得到啊，然后持币啊前20名、前10名、前50名、前100名啊持币的一个金额啊，以及它现在的一个盈亏比，还有一个资金啊，那么历史的一个资金的分布，那都是非常便于大家去做一个分析的啊。那么这里可以看到我的，比如说我买入这个佩佩，那么它的一个盈利值有多少啊？然后以及佩佩这个币的一个官网和简介啊都有。然后呢，在底部有个 GAPP，GAPP 呢就直接跳转到了这个PancakeSwap 啊这个交易的这个地方。那也就是说，你在这个 APP 上，你直接可以一键买入。你看，比如说你要买这个佩佩啊，就很方便啊，很方便。它直接会跳出这个池子里面的佩佩以及你的这个 USDT 之间的一个交互的这个交易对啊，你看，然后包括右侧有一个手动滑点，那其实这个数据呢，它都是同步这个 PancakeSwap 啊，那么它的一个数据，但是呢，它是把这些东西全部都给它聚合到了一起，这样子就对于大家来说是一目了然，非常的方便啊。然后还伴有这个关于数据分析的一些功能啊，数据分析的一些功能。那对于我们来讲的话，那操作起来是不是更加的快捷而且方便？因为其实你在做一级市场打新的时候，很多人都是拼的一个手速，对不对？拼的手速，甚至于还现在有一些黑科技啊，黑科技软件呢，就是帮你去抢第一手的这个刚刚发行的这个代币的这个数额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我们还要用什么 PancakeSwap、Uniswap，然后而且还要在电脑上去操作，那是不是显得非常的麻烦呢？而且你有可能还错过了一分钟，你也许就错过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价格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在这个上面呢，可以看得到它还有一个安全使用的手册，大家都可以点进去看一下啊。这里还有检测、监控、追踪、DAPP、快讯啊，更多啊。那么后面的话，我会再跟大家分几期啊去讲这个 AVEAI 啊这个 APP 的一个操作啊。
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插件，那么大家都可以去下载啊。那大家可以看到啊，我点一下，你看，选择主网的链路，看到了没有啊？那么各个的链，比如说这个 OP 链、ZK 链是吧？啊，那这些链上 OK 链对吧？这些链上都可以在这一个平台上进行一个操作和交互啊，所以非常的快啊。你看，发现里面还有一些工具啊、快讯啊这些啊，你平时要看一些要闻啊，对吧？这个东西就跟金色财经一样，是吧？能够也可以第一手掌握到这个快讯。那么工具里面呢，这里有一些检测啊，检测呢主要是做这个貔貅的一个检测，把合约地址放进去就可以进行检测啊。那么后期有些功能我会跟大家再详细的说。那么今天呢，主要就是跟大家介绍一下啊，那这个 APP 的好处啊，它的好处是怎么样的啊？你看这里面你监控的这个地址，它的随时的一个交易记录啊，都在这里面都可以看得到啊。所以非常的方便啊。然后我们点击一下市场，市场里面的话可以根据热搜榜、交易榜啊、新币榜、涨幅榜、跌幅榜啊，包括池子榜、池子榜的池子大小啊，还有一个成交榜、换手榜啊，这样子来看这个里面的代币的一个币种啊。那么这里还有主流的一个货币的一个交易对，还有市场市值啊，市值每一个币种的市值，大盘啊，大盘里面这里面还有一些数据的一些分析，包括一些图谱，那么大家都可以在这个里面去看啊，都可以在这里面去看。其实像这里面啊，有一些数据它都需要一些付费的一些，如果你在外面去看的话，这些有些数据你都得去那个花钱去买，但是在这个 AVE AI 啊，那这个平台里面的话，它全部都是免费给到你的啊，而且这个本身你注册的话也不需要花钱啊，非常好。那大家可以平时的话拿它来做一些数据分析啊，对吧？啊，然后呢，多去看一看，研究一下啊。那在这个里面是不是能挖到一个好的代币啊？那这个里面是有金狗的啊，就类似于佩佩的这种金狗。那一开始佩佩也是在这个一级市场上线的，后面才上线到各大交易所，从而实现了一个暴涨。所以说，在这个一级市场里面，其实是存在非常大的一个机会的啊，非常大的一个机会的。但是这些大的机会呢，都是需要大家去挖掘的。那么在挖掘的前提呢，你首先第一点你要会去使用这个 APP，对不对？你要对这个 APP 非常的了解啊，非常了解。然后你要知道它各项功能啊是怎么操作的啊，是怎么使用的，对吧？那你玩转了这个 APP，你玩转这个聚合交易所的话，那你后期的话，你想要在这里面去实现一个打新呀，啊，或者说是交易各类链上的数字货币啊，那是不是轻而易举呢？也就是说，这个我认为现在就是目前市场上所有的 APP 里面，AVE AI 啊，那这个平台应该是属于做一级市场代币的。就是这个聚合平台的 No.1 啊，可以这样说啊。这个你看它支持60条链上数据，60家的链上数据啊，所以说这个 APP 非常的好。那么我会把这个 APP 的这个邀请链接放到我们频道的最下方啊，大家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大家可以去注册啊，下载到你的手机上，然后去看看这里面的数据。如果对一级市场非常感兴趣的啊，那么也可以啊，就是在这里面去进行一个打新啊。那么后期的话，我们也会去教大家如何在 AVE AI 这个平台上去打新，然后去挖掘潜力币啊。好的，那么今天的这个项目就分享到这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